用乐舞说泰鲁格族生活故事，结合泰鲁格族的音乐、舞蹈和生活文化的泰鲁格部落音乐会系列活动，今年首场呢，3月6号要在泰鲁格台地登场，整整80分钟的节目，邀请大家来体验泰鲁格族的山林文化。泰鲁格国家公园管理处表示，今年的泰鲁格部落音乐会将举办4场，分别是3月6号、6月5号、9月4号、12月4号，总共4场次。每场从原来的40分钟延长为80分钟，邀请10个泰鲁格族音乐舞蹈团体轮番上台演出。除了音乐舞蹈之外，还请社区团体安排族服、背篓、捣米以及传统食材等文化体验活动，感受泰鲁格族传统生活的内涵。我想我们泰鲁格的这个泰鲁格部落音乐会已经办了16年。那这个音乐会主要呢，就是让原民有这个平台来展现他们的歌喉，然后也协助原民有更多的发展。那此次音乐会就是为了让这前述的这个功能更加彰显我们这次的部落音乐会会依这个春夏秋冬的一个节庆分别于3月、6月、9月、12月来办理，并且延长这个办理的时间，从原来的40分钟办理为80分钟然后也结合社区的一些文化体验，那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部落音乐会，能将部落的这个文化还有他们优美的歌声让前往泰鲁格游憩的民众能好好享受。泰管处强调，泰鲁格族人的音乐与舞蹈元素来自于生活中与大自然共处的一切事物及生活经验。部落音乐会不仅是认识泰鲁格族的一扇窗口，这项连续举办迈入第16年的活动，也带动泰鲁格族山林文化的传承与创新。也邀请社会大众3月6号下午到泰鲁格台地看泰鲁格族人用音乐舞蹈说故事。记者林杰、秀林香采访报道。